带一点那不辣椒酱，泰国辣椒酱比较好吃。辣椒酱就是那种酱啊，蘸菜的。啊，OK，有哪种比较好一点？有。我想看一下。คุณเซเว่นคน来你有们要买什么不？我不要这边辣椒酱แล้วอยากซื้อเจลไทยอะนะเจลจีนหลายพูด鸟像看一下哈我也没来过พริกเผา哦没人去搞